杠一磁石阻力调节的方法，这个是侧磁控轮，黑色的是塑料皮带旁。首先要把螺母找到螺母，固定住螺母，把螺母拧到可以用手调节的程度。如果想要阻力小，螺母往侧磁控轮的方向拧，想要阻力大就往塑料皮带旁的方向拧就可以了，但是不能拧得太过头。然后调节到自己想要的阻力之后，需要把螺母固定住，固定住以后使用一下调节器，看看每一个档位是否有变化，在磁石有变化就调节完成了。